夜市牛排100元起跳，除了牛排主餐，还有不少人冲着副餐来。浓汤、饮料、面包最常见，但有店家抱怨，明明就没有提供餐包，但有客人快吃完了才不满，怎么餐包还没来？店家回答只有红茶和玉米浓汤，客人不满回呛，我去王品都还有前餐，你却连个餐包都没提供。店家说有告知饮料、浓汤自取，客人还是坚持说没附餐包吗？店家回才卖140元，无法提供餐厅服务。客人不满说叫老板出来。老板给了2个字：报警。客人马上回算了150免找，不会再来。夜市跟牛排店本来就不太一样，有的话就很好，当然很好加分。那没有的话，其实也不会到扣分。没有吃到餐包的话，没有必要跟店家吵架。随机走访夜市牛排店，几乎都有附餐，却不一定有餐包。他说：“你们附餐是附餐包吗？”他说：“我们没有，我们附大蒜面包。”他们就是直接就走掉了。基本上是点排餐都会附一颗餐包，那客人要另外再加点的动作也是可以。餐包对比饮料和浓汤成本相对高了点，各家牛排店附餐有不同招牌，有些是汤，有些是面包，只是牛排都快吃完才呛没餐包，真的这么想吃？下次点餐前记得先问清楚吧。3立新闻黄道峰、蔡慕真他报道。